客人快上门了，还不起来，快去干活去。一千八长途，我有名牌买足球，包你赢。买足球啊？那匹马都成老古董了。瞎掰！你刚从大陆出来？不是，虎窑出来。世界真小，我找的你好苦啊。干嘛打架？我还怕你不成？来啊，喝茶去。别开玩笑了，这件事我很认真哦。你出来十几天了也不来找我，你还当不当我是你好兄弟？我就是把你当好兄弟才不去烦你。告诉你，我现在还在假释期间，只要犯点错就进去。龙哥，那你也用不着躲在这儿啊。啊，这地方有什么不好？有吃有住还有的拿，啊！哎，你们几个死人呐，站得跟棒槌似的，叫龙哥啊！哦，龙哥，叫我阿龙就好了。想当年杀遍港九，响叮当的。哎，龙哥出来混的时候啊，你们几个还包着尿布呢。你把我说的太老了。阿龙，客人发火了，干活去。啊，来了，坐一下。看不出他们算我的，请你来当老太爷的。喝什么？喝啊！干炒牛河。好，干炒牛河。什么玩意儿？大呼小叫，还要我请你们呢？可以喂狗了。哦、这是一天猪啊！好了，喂头，喂头了。哎，你混哪里的？我是混日子的，你混哪里的？听着，他是我兄弟，现在落难，所以暂时借你这避避风头。少来这套，你们那套我了解得很，有屁快放。好，够爽快，上道。我叫乐色池，本来不在这混的，今天既然来了，总不能让我空手而回。至于保护费嘛，就把它算在我兄弟的薪水里就行了啊。聊不了啊，用力点啊。哦哦哎哦，小声一点嘛，人家还有我们俩在干什么呢。我到这来就是来叫床的，只有傻瓜才会到这来找纯纯的爱的。那你呢？我啊，爱我的女人太多了，所以来让女人掐一下，免得你们心里不平衡啊。这倒是真的，很多女人都喜欢她，听说啊她练过帝王功呢。我才不需要练这些呢，凭我的本事啊，女人造天还来不及。你还当真呐？我乐色池泡过的马子少说要好几箩筐，凭我的经验，你那套我会不知道？别让人夸两句啊，你就孔雀开屏喽。什么意思啊？头跟毛都竖起来了。我想你泡妞的功夫一定很好哦。他没试过所以不知道，我一天要四五个女人，你受不了的。我愿意啊，你那么帅。啊！怎么回事啊？你怎么偷袭我珍珠港？珍珠港不能随便乱偷袭的，没人教你啊？什么珍珠港？你还问我什么珍珠港？嗨，大姐，你连这个你都不知道，你怎么在这行混呢啊？来来，我教你。干嘛？干嘛？我给你免费上一课，快躺下来。不要。躺下呀、啊！不要乱动啊！只要死守你的地狱门就行了。不要了。躺下来。你多学着点，我两三下就搞定。打这种板子就要速战速决，好不好，要不然会弄坏身体的。啊！不攻地狱门，我们来玩血战羽毛球。哇哦，他好过分呢！我们也来玩玩好不好？我怕攻破你的地狱门。讨厌了！哎呀，你敢摸我咪咪啊？啊
哇，这个就是老虎酒啊。只有跟威少爷在一起才能喝补酒泡美女，对不对？能不能泡美女就全看 Apple 的了。放心吧，威少爷，我告诉鸡鸡说啊，今天是我生日，请他来吃宵夜，他一定会来的，一切包在我身上。嗯， Apple 别答应太快啊，威少爷买了他两星期的全场，请他吃个宵夜都请不到。哎，别说那么多了，来来来，干杯干杯！来，哇，来喝一点，真的有效哎！我才喝了一小口就来劲儿了。哇，你也太夸张了吧！你不相信？嗯，不相信就来试试啊！来来来，来试试，试试吧，来吧来吧。哎，鸡鸡，怎么现在才来嘛？鸡鸡，你的位子都等凉了，酒呢都等热了。威少爷的心都等得黄了。我以为今天 Apple 过生日，想不到威少爷在这儿。别理他们，过来坐这儿。谢谢。我就说鸡鸡一定会来的嘛。鸡鸡，这是老虎酒，喝吧，喝不死的。啊，你以为鸡鸡连老虎酒都不敢喝啊？太小看人了，鸡鸡还没那么差劲呢。就说嘛。鸡鸡，谢谢来给我过生日，我敬你一杯。好。哇，哎呀，姐姐好厉害、哦、还真能喝呀。哎呀，姐姐好酒量、哎、好酒量，真是海量。哎呀，姐姐不会不给我面子吧？这很难说，魏少爷，人家未必会给你面子。哎，我们干脆来打赌场、哎、我打赌会喝，咱们打个赌，我们说了不会喝啊。哎，我们一定会赢的。哦，来，我扶你上车。不用了啦，我自己回去就好了。那让威少爷坐你上车吧。哎，你坐前面呢，鸡鸡。哎，没有关系的，他醉成这个样子跑不掉了。是啊，我玩死他。威少爷，祝你洞房快乐。下星期五个全场包在我身上。谢谢了，乖。威少爷，好好享受啊。哎，你是不是送我回家？你别装了，你知道吃一次老虎肉喝一次老虎就有多难，送你回家太浪费了吧。哦，你怕浪费啊？要我陪你一个晚上？可以，借我打个电话，我跟我妈说一声，叫她别等我了。哼，这就对了，待会儿我好好伺候你啊。妈，我是鸡鸡啊，我今天晚上不回来了。去哪儿？九龙塘蜜月宾馆。对不对啊，威少爷？去哪儿都成了。放心啦，我是坐宾士去的。威少爷是谁？哎，就是长得像个大傻瓜似的老色鬼啊。到了。嗯，比我还急。嗯，他妈的你！干什么？臭婊子，敢换我的点？你欠我88000块钱，你怎么还呢？哎，大姐，你没看见我有客人啊？过一阵子我会还你的，你急什么？你镶的钻石啊，一个晚上88000。哎，你是石油大王是不是？给你打个5折，算你44000好了。44000？你以为是香港小姐？你去找香港小姐好了。臭婊子，敢唬我，跟我回去再说。哎，你不是在同个地方上班吗？我是舞女兼放高利贷，不行啊。哼。哎，那我怎么办啊？老色鬼，自己打手枪吧。哎，臭丫头，有钱不赚，放人家鸽子。我要是肯赚那种钱的话，就不必上班了呀。你放鸽子还每次出新点子，真行啊，亏你想得出来，把我当成你老妈了。还好你聪明及时赶到，否则我就被他糟蹋了。打扮告诉过他我不过夜的，是他自己硬要买我终点啊。每次都要我参与咖，总有一天会出事。哎，鸡鸡是我干妹妹，也就是你小姨子啊，当然没话说了。他的事情就是我们的事了。我跟我车上啊，哎，我这里也是新车。哎呀，放这里准备好事。好了，你不要再说了嘛，他全吐在我身上了。你车上有没有卫生纸啊？哎，有够碎的。哎，对不起，我赔你一件衣服。什么话嘛，一件衣服算不了什么的。
不过你还是小心一点，要是吐在我腿上，可得赔我整条腿哦。臭婊子，竟敢放魏少爷的鸽子，害我被魏少爷整得死去活来的，而且魏少爷连开房间的钱都不肯付。哎，大姐，这笔账怎么算？你又不是新来的，他的脾气你也应该知道啊。魏少爷想要上他，你干嘛插上一脚？我就不相信他有多清高呢。妈的臭婊子，我一定要他好看。哎呀，不行了，我不行了，我宁愿以后少吃一点，这样下去啊会死得更快的。少来了啦，不让你吃的话你会翻脸的。每次减肥都只减了胸围，我怕以后啊我们都变成当地的飞机场了。胸部要这么大干什么？只会引来一堆色狼。要是引不来一堆色狼的话，我们就没得混了。哎呦，不行了，我真的不行了。到这儿来只有这个时候最舒服，我情愿在这儿睡一辈子。哎，没有男人你行吗？哎呀，对呀。哎，找谁比较好啊？如果找 Peter、Johnny 跟 Paul 一起到这儿来，不知道会怎么样啊？哦，那我们就两个一起上啊！他们找来的，我才不要、啊！大姐，你们也来了？哎呀，忘了冲水了。Apple， 我们出去冲个水啊，再进来烤吧。不用啦，我身上又没有用黄金镶的“贞洁烈女”四个字，冲不冲还不都一样？我啊，不能在这烤太久。烤久了破了身子，别人就不会相信我是守身如玉喽。操，出来捞没上过床谁信呢？像你这种烂货当然没人信啊。人家上不上床关你屁事啊？你以为你是夜总会的总舵主？这没你的事。有本事回家把下面给锁住，不要出来捞嘛。谁叫人家长得漂亮光靠脸蛋就能赚钱，不像有的人长得丑就得张开腿才能赚钱。臭婊子，你说谁啊？你说谁啊？臭婊子，谁啊？你这个烂狗，打死你！这是哪个狗啊？你爱我？你说完再哭嘛。谁欺负你了？我去帮你摆平他。哭什么哭呢？叫我啊？走开走开。什么？叫我去收尸？我又不是开殡仪馆的。上车快点快点，上车快！你别再叫了，什么事都管，你罩得住吗？出来混最重要的就是面子，尤其是不能失信于红颜，这件事我管定了。待会儿吧，我请你到卡拉 OK。好啊。都不吃好了。阿池，那两个女人好过分呢，她们联手对付我，你看我的眼睛被她们打得像熊猫一样。你一定要替我出头了。好，待会儿一定让你出这口气，好不好？最好是砍掉他们的腿，叫你的兄弟来个大锅炒。你跟他有杀父之仇啊？阿池，这次你一定要帮我了。是谁替他们撑腰啊？好像是臭嘴贝哦。谁是臭嘴贝哦？臭嘴贝哦你都不知道啊？他是谁啊？我也不知道，反正好不到哪去。就这两个臭婊子。哎 ，Jacky 还没来，只好硬上了。把他们腿打断，画画他们脸。你少泼妇骂街了，你是要谈判还是仗着人多想开扁呢？臭婊子你！既然叫你们出来，当然是有事的。要开扁也不会在这儿啊。两位的芳名是？我叫 Gigi， 他叫 Jin， 我们是打过他。那不就结了？说那么多干什么？把他们给我做了！你飙什么飙？有种自己上！坐。阿池，这……你安静一点。这件事啊，现在让我来处理。别浪费时间，我不跟女人谈事情，找你们老大来跟我谈。他的老大就是我，我的老大就是他。你是要跟他的老大谈还是我的老大谈呢？有一套，我就当你是红门大姐头，你们要跟我谈也可以。好，按规矩来。现在都什么时代了，不流行这一套，要多少医药费
我们姐妹绝不会皱一皱眉头。还真给你蒙上了啊，有两把刷子。好说，我相信你是讲道理。好，我听听你的道理。你们出来混的是不是都会抢劫拉皮条强奸？这些东西啊，我们是从来不碰的。那当舞女也不一定要陪客人上床了。我跟 Apple 在同一个舞厅，他设计我让男人来玩我，是我自己想办法脱身的。他还找大班来打我，结果打不过我们，能怪我吗？五小姐不陪客人上床，你还当你是处女啊？是不是处女跟你屁事？你想改行当皮条客了？我问你，有没有这回事？有没有还不都一样？我是找你们来替我出头，不是来讲道理的。男人真是没有用，两个女人都不敢碰，你不动手我自己来。去你妈的自闭！你敢这样跟我说话，你当我是什么？滚！你给我记住！哼，臭女人，把我脸都给丢光了，这种例子你也干？好了，别再说了，我现在一肚子火。两位小姐，你们也在那家舞厅上班？想把例子啊，花点本钱吧。走。看清楚，不要老捡垃圾，要尬就尬这种的。说得好，你上。哇，真是过瘾呢！啊，光闻味道我就昏了。哎，你 Jackie 到哪里去了？刚才要不是那两个家伙光说不练啊，我看我们两个就死定喽。哦，他带兄弟跑出地方了。就没见过像你这么好骗的女人啊！得了，我早知道不会有事的。你是先知啊？你没看那个大眼睛看到你两眼都发直啊？他钱都不要了，还会舍得打你吗？哎，那大眼睛蛮帅的，可以考虑一下哦。哎呀，啊、怎么了？我忘了加奶油了。好不好玩？好玩。廖姨啊，你先上车。我不要。听话，乖。张妮，你不能离开我。小妹妹，我已经跟你说得很清楚了，我是玩你的，你懂不懂？我告诉你，以后不要再来烦我了。张妮，张妮，你不能不理我。神经病！Jackie 啊，你上哪去了？不是说好一起去谈判的吗？我又不是你凯子，什么都要我出面。哎呦，何必那么生气嘛，人家只是想见你啊，你不来我也摆平了。哎，要不来吃宵夜啊？我今天买了好多雪糕哦，来不来嘛？我们也可以出去吃啊。切，瞄了不瞄我一眼？你光说监书我查不到，可不可以告诉我全名啊？怎么会呢？你连监书是谁你都不知道啊？那你叫我怎么带你出去撑场面？少臭美了，不要理他，我告诉你全名，我叫陈一龙，你呢？好啊，上得比我还快。我也告诉你全名，小弟乐色池。我最喜欢你这种白白的、没性病的。如果你们再这样，我不帮你们查了。嗯，给点时间吧，你行吗？没问题。小姐，你先别生气，你听我说。哎，这里的护士很正经，我们也祝他两天爽一下。好啊，我还没离着让你慢慢爽。嘿，怎么又是你啊？在医院也能谈判啊？是不是来打针的？中标了？你胡说什么？没错，离我远一点，小心被传染。哎，我打过预防针了。哎，我帮你消毒啊。那么大声干什么？我怕他听不到嘛。监书在等我们呢。二十几个矮骡子把我困在栏杆里边，一二十把家伙架在我脖子上，
我眼睛都不眨一下，还想叫我摆桌酒啊？我说为什么要摆桌酒啊？老子行得端，坐得正，免谈。好了，石老剑，别在那打屁了，还敢抽烟？你们全躺位上去。我什么时候可以出院呢？外面有好几万人等着我吃饭呢。我要不是医生，我怎么知道？哎，那你是做不了主喽。麻烦你去找你们老大来跟我谈，要不然我把你们的医院给拆了。老小子，哎，哎呦啊！江叔，这边呢？臭小子，什么时候出来的？四年来，我不想蹲一辈子。嗯，哎，这里是公家医院，还那么嚣张？哎呀，随便说说。你也会这一套了？怎么样？出来有什么打算？我能有什么打算？你是看着我长大的，靠你了。我爱我妹妹，我不能唱这种没有格调的歌，还想来钓女孩子，没水准。那爱姐姐可以吧？现在这一行不好混了，阿龙，赶快改行，多为将来想想。怎么，坚叔你怕了？有我跟阿龙在，还有的你混呢。哎，你懂什么呀？我大不了再出来撑两年，等哪天我罩不住了，你们撑得下去吗？这你不用担心啊，你忘了我们两个打架从来没输过，只有你赢过我。打架有个屁用啊，打架只能去当挡箭牌的份儿。现在只有钱最大，你们看一看，我们现在里边任何事情啊都是由瑞奇在做主。哎，他算老几啊？那尤其是你啊，我以后在瑞奇面前呢要特别注意啊。天叔，火气别那么大，我帮你弄点喝的啊。少说两句，那个瑞奇啊，王八蛋，专门玩阴的，老头子什么都听他的，什么都是假的。双手放在腰上，然后这样慢慢的扭，哎，慢慢来。觉得舒服点了吗？好多了。向左边扭十下，开始哦。这怎么扭啊？像这样就可以了。是不是像这样？所以我下定决心绝不放过那小子。你都这么放女人了，拿着瓶鸡精也能扭成那个样子。你懂什么？先说，喝点鸡精。哎，我才不要呢。啊，你自个儿留着用吧。各位老板好啊，这是金鸡精，都认识老客人啊。你们都认识了，那真是太好了。好好伺候这几位老板啊，慢慢玩啊。坐。嗨，你好。怎么样啊，老板？上次谈的不满意，想到这来报仇啊？哦，到这儿来报仇，那不是跟钱过不去吗？啊！哎，你啊，一定有 AIDS， 要不然为什么人家坐在这儿不敢坐在你的旁边呢？哎，过去跟龙哥聊聊天嘛。过去啊，去来。不用了。谈得来的，坐远一点一样聊；谈不来的，坐在身边再怎么磨蹭也是白搭，对不对？哇，你这个朋友说的话真是深奥啊！哎，今天我们不是来斗嘴的。哎，我听说这里的马子都有两下子，我倒要试试看。来来，他要好了，他要发飙了。好啊，你想要怎么玩呢？当然是用酒杯玩了，要不然还要我掏家伙。我们换个花样玩。鸡鸡跟阿龙呢，用手划拳；你跟我用嘴喊拳。哎，你行不行啊？来呀、啊！跳，这叫好玩嘞！预备，十，五，二十，五，没有，二十，十，二十，没有，二十，十，二十。你们两个配合的还真好。不过还是差我们一点儿。喂，不能和可比硬撑啊。哎，又有点子了，不要浪费时间了，先吃宵夜再喝，喝完就 OK。 正点，换衣服了。哎，动作快点，走走了，吃宵夜了，走了。欧什么梗啊？赶紧吃宵夜了。这是把栗子找乐子，还有打炮付钱开房间呢。对哦，
你们这样就想上了？对不起啊，我们中间已经买了。想欧根啊，下次吧。来来来，这算什么？耍我们的？好，出来，出来，好，怎么办呢？没戏唱了，美女人睡不着啊。这种货色，我要是尬不到，我帮你洗内裤。我现在就脱给你。来了，我们现在去东西。好啊，带你到卡拉 OK 去玩啊。我走了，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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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真巧哎。你不是有人带你出场吗？是啊，但是他被我放鸽子。怎么了？想捡便宜啊？那倒不是，我只是想看看你怎么演完这出戏，怎么被人糗。再糗也不会糗到你手上。别说太满喽，哎，光看你的眼睛，我就知道你心里小鹿乱撞，对我有意思。丑。喂。要是睡不着，千万不要想我。小姐，请问我妈人呢？你先生带你妈到草地上去了。我先生？嗯。伯母，跟着我坐啊。哎，手叉腰，手叉腰，左边三下，边三下，对，右边三下，三下，好极了。手叉腰，哎，哎，跳起来。好。跳起来！哎呦！哎，伯母，哎，你没事吧？没事，没事。嗯，是不是好一点了？哎，好多了。还真管用哦。哎，你教的比护士教的都好，哎，也比我女儿好啊。没什么了，不过我在加拿大念书的时候学过一点物理治疗。是吗？哎，我再教你下一个动作啊。好，好，你在这里干什么？我教你妈做物理治疗啊。妈，你认识她吗？伯母，你这么快就忘记了？我叫阿龙啊。啊，对对对，你叫阿龙。过来。有什么事冲着我来？不许你碰我家人。当义工也不行啊。哎，女儿，你们在说什么？没有，你女儿说我对你很好。哦。伯母，哎，我先走了，不打搅你们了。啊，你要走了？哎，你明天有空记得要再来教我做运动哦。好啊。是你妈叫我来的，我先走了。哎哎哎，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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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没想到你这么快就回来了，我还以为要在印尼过年呢。是吗？小姐，我有小贝，你有花，不要让他停下来。我受人钱财，应该帮他拔栗子。拜拜。谢谢你，姐姐啊，谁送给你的？我不认识他，我想他家一定是开花店的。在干嘛？不要理他。认识你五年了，我怎么看你都不像是个五小姐，跟以前当 sales 没什么两样嘛。怎么可能呢？我知道我变了很多。你有没有想过要结婚？我不想依靠男人。嗯。听起来很好笑是吗？不想依靠男人，赚的却是男人的钱。我知道你有你的想法，不过当你想要结婚的时候啊，别忘了我还在等你。你又在开玩笑了。拜拜。嗨，小姐，没去开房间呢，你没扔掉它？我明天去上坟，正好派上用场。不知道是哪个傻瓜送我菊花，不过明天心情不好不去了，还给你。哼！哎，一个人爬楼梯，小心点，很危险的。比你还危险吗？哦，总有一天啊，你会开门请我进去。是啊，等我哪天开精神病院就请你进去。哼！哎，小姐，你今天晚上好漂亮哦。
好球，这种球你都进得了，运气这么好，你应该到赌场去干嘛打撞球啊？呵，这么输不起啊？虽然四年没敲杆，技术还是一流的。哎，掏钱吧，少不了你的，安娜，你是靠运气好才赢我的。再来一把。好，真是不好意思。他妈的，你又害我输一把。这生意不错，当然了，不光是有钱人才能到私人俱乐部啊。我们老头子是生财有道，这家俱乐部是我们的，我是 VIP 会员，你招呼要放亮一点。爱表价扬，这句不流行了，又有新鲜的了。出这个我也养，出那个我也养啊。哎，好，我都出这个好了。哎，有什么好像盖狗血，还不赖吧？在外面学的当然快了。我叫你不要烦我，听到了没有啊？那孩子怎么办呢？拿掉啊！你看那小子，他生出来将来，嘿，有请还女人要的。不要，我要孩子嘛。如果你不肯打掉的话，我找人把你打掉。鬼哥，哎呀，你个臭娘们，你不肯打掉是吧？住手！住手！干什么？乐色石，在这儿玩起来了，正好。你的兄弟在老爷子的场子里面打女人，丢你的脸。龙哥呢，就帮你教训教训他。就为了个女人，大家都是自己人，何必伤和气呢？阿龙，出来多久了？两个礼拜。哦，那真是太好了，以后我们又多了一个好帮手。还不向龙哥道歉？对不起，龙哥。你的臭脾气还是没有改。喝杯酒庆祝庆祝，给龙哥倒杯酒。是大哥，你没事吧？当小弟就是这个样子，久了就习惯了。嗯，拜拜拜拜，打一个电话，一定要来啊，拜拜。喂，妈，我今天晚上不回来了。哥，你个臭婊子，就像放鸽子，干什么？干什么？谢谢你今天救了我，上来喝杯咖啡吧。上面是不是开了精神病院了？ OK， 晚安，拜拜。哎，请我上去要有代价的。哦，你想占我便宜啊？那就算了，免得我请神容易送神难。你不肯就算了，迟早我会上去的。哎，小姐，如果我请你吃饭，你会不会摆架子？
我嘴可是很刁的哦。没问题。哎，明天5点黄湖下码头见，不见不散。没其他的事了，我走了。记住，明天多带点钱哦。告诉过你，叫你不要相信男人的。你对他越真，到最后你就越伤心，你知道吗？啊、哦，好痛哦！你好傻、啊。哎，谢谢啊。这里很难叫车，我们坐公车好吗？好啊。大家都说我的手漂亮，现在花花了。我以后怎么办？小笨蛋，你去买一条手链把这里给挡住，谁看得到啊？不要胡思乱想啊。洛佳琪，我去帮你拿药啊。洛佳琪，220块钱。水4个钟头吃一次。小姐没事吧？来，擦擦眼泪。谢谢。一张已经不够，再来一张，能？嗯，你被人打成这个样子，你不要跟别人说你是我朋友啊！我看不过去，帮他忙也错了。我这种女人值得吗？满街都是舞女，那不忙死你啊！你还叫我少管闲事！我操你！放手！你们干什么？啊？你是聋子还是瞎子？敢碰我兄弟？对不起啊，池哥，我根本不晓得他是自己人呢、啊。你是吃屎长大的！我告诉你啊，今天是不能就这么算了，你自己看着办啊。对不起嘛，我会找那个小子，叫他赔龙哥所有的医药费的，这样总可以了吧？留着给你妈买棺材好了。
讲话看着我。我就叫你老大不要再惹事了，要不然我乐色池一定要他好看，就说我说的，听懂了没有？听懂了。对不起啊，龙哥，我们走。哼，哼什么？哎，好了，算了。你要真的很想上那个马子，我找人把他弄来，让你玩个痛快，好不好？早就玩过了，还等你啊？少来了，玩过了还为他拼命，骗谁啊？哎，你真的尬过了？嗯。鸡鸡，鸡鸡，我回来了。一定是忘了带钥匙。来啦！你忘了带钥匙了？带了，我是怕你没有穿衣服，把我朋友吓坏了。哎，我给你介绍一下，他是 Simon， 这个啊是我最好的朋友鸡鸡。你好。嗨。哎，你先在这等我一下，进去，进去嘛。干什么？进去再说。来嘛，怎么了？我是怕你给我穿帮，我骗他说我是刚从国外念完书回来，他很可爱吧，是大学生。哎，我已经想开了，与其叫我受人摆布，不如找一个听话的。你是想要老牛吃嫩草是不是？嗯。哎，你那张停不了的爱呢，在哪里啊？在哪里嘛？我真是服了你，停不了的爱，前几天还要自杀呢。你就不要笑我了，你自己还不是一样。我刚听说啊，你那个为了你被威少爷海扁了一顿呢。你说什么？哎，没事可别出来哦，我今天不上班了。阿君，他没事吧？他没什么啦。这首歌好好听啊。今天不会来了，回家抱枕头吧。来，伙计，来，我们想面。我要吃叉烧包。先坐下，大勋。我要葡萄露。小姐，喝什么茶？木耳，谢谢。啊！哎，伙计，好，来了。要点什么？一个干炒牛河。小姐，你的茶来了。怎么了？干活去啊？先生，麻烦替我加点水。小姐，再加就满出来了。你的手怎么样？没怎么样。都是我害你被人打，对不起。你就是来告诉我这些的？是我连累了你，真对不起。我们出来混的，仇家比亲家来的多，随时都会断手断脚的。别自作聪明，不一定是为了你。无论如何，谢谢你。你把自己看得太高了。姐姐，叫东西吃吗？要吃河粉。我还要再喝。好啊，我们另外找个地方继续喝啊。来，亲，车子来了。来，亲。
呵呵，想不到你家这么大，这么漂亮。我跟阿珍一起租的。你们男人老以为女人有钱不是靠老爸就是靠老公，再不呢就是被男人给包了。哎，我可没这么说过，要不然我也不会这么卖力追你了。你追过我吗？这还不算追啊，我平常把力死只要三分钟就搞定了。哦，那你是得偿夙愿哦。我对你是真心的。快吃吧，都快凉了。喂我。真麻烦。我要你用嘴喂我。就来报道了，继续啊，为什么都没看到？我去洗个澡。嗯，你们不玩了？我总该先洗个澡吧。哎，阴阳调和以后就是不一样哦。你在说什么啊你？没错嘛，女人就是需要爱情的滋润。你看看你，才一个晚上，皮肤变得多光滑，以后他每个晚上来我都不会介意的。一点取笑我，你讨厌！认识这么久，没有看过你那么风骚的。再说，讨厌！哈，大眼睛，你还蛮有品味的嘛。会来这种地方，难怪基地会死心塌地跟着你。哎，这只是一点点惊喜，以后会更精彩。你少来了啦，是我带你来的。恰贝贝，嗯，再来一个。嗯，好了好了好了，待会儿就可以不要吃甜点了。我跟你们说，哎，这个地方还真是盖够秀啊。先生小姐 good morning， 天都快黑了还 good morning 呢， good night 还差不多。哎，你们两个不要一见面就吵好不好？哇，身边多了个男朋友变得这么温柔了。你应该也找一个消消火啊。该你屁事啊。哇，火气真大，要不要我下楼？你说什么？你好了啦，少在这破坏气氛了。少爷，弄点吃的堵他嘴。给我来瓶红酒，最好的那种。好的。哼，真是乌龟吃大麦啊。待会儿再陪你玩。哎，我们先谈正经事。阿龙，你尬过了？臭小子，尬过了就没话说，这餐我请客。你说什么？我操，你真被尬了，难怪今天容光焕发。别说了，阿龙昨天很卖力哦。下流窝头。姐姐，你不要听他胡说八道，玩笑嘛，爽过了火气还那么大。阿龙今天多弄他来。姐姐，狗嘴吐不出象牙。姐姐，姐姐，你们男人都不是好东西。哎，走了。先生要不要尝尝这杯红酒啊？尝尝要不要钱？姐姐，你听我说嘛。还有什么好说的？全世界的人都知道你尬过我了。他是瞎猜的。你要是不说，他猜得到吗？他天生臭嘴，你干嘛要亲他的呢？我不喜欢被人家消遣。姐姐，你感觉不出我是真心的吗？我不会再相信你们男人，我输不起。我不是绅士，你不是淑女，不是你怎么讲你会输呢？我不想当别人的玩具。不错，我是个混混，但是混混也有真感情呢。如果你不相信我，我可以当着全世界的人面前说我爱你。我陈一龙是真心爱金姐的，如果我骗他，我不能好死被他撞死。啊，你这样相信吗？相不相信我？过来。相不相信我？过来再说嘛。相不相信我？我陈一龙，我相信，我相信。真的。阿凤啊，10月18最宜动土嫁娶啊。阿龙，你怎么说啊？好啊。喂，我怎么不知道你叫阿凤啊？
你没问过我，当然不知道了。陆明啊，有没有搞错啊？我姐姐叫阿凤，你都不知道，你怎么泡上她的？哎，小孩子不许多嘴。阿龙啊，啊，我们家很普通，很简单，没什么要求。我看这样好了，你就随便买些喜饼交给我，我去送给亲朋好友，也算有个交代啊。应该的。妈，不用这么麻烦，现在谁还吃喜饼啊？我们去公证就好了。哎，阿凤，就让亲戚朋友高兴一下嘛。你不懂啊。我是没什么意见，你们决定好了。阿龙啊，我们女儿虽然是干那行的，可是她倒挺洁身自爱的哦。虽然我们家穷了一点。妈，你不要那么啰嗦嘛。未来的姐夫，我们都很爱我姐姐，你可不许欺负她哦，要不然我们不会放过你的。我欺负你姐姐？你姐姐不欺负我就偷笑喽。哎，你的后援部队还真多哎。当然喽，你以后老实点。我搬家不是为了你，是为了我自己。其实你不用搬走，这有两个房间啊。我想跟我的未婚夫住住看，看看两个人到底合不合得来，否则以后到了美国，后悔就来不及了。麻烦你。我还以为你只谈恋爱不结婚，想不到你动作比我还快。做我们这行的，很难找到一个男人不介意肯娶我们的。既然让我找到了，我也不想放过这个机会。我也玩够了。我真舍不得你走。怎么啦？我们两个还是好姐妹啊。不过以后如果你再放客人的鸽子，可就没人去救你了。小心点。嗯，就这儿啊。啊，蛮不错的嘛，难怪臭小子肯搬过来。好了，干活了。嘿，哇，姐姐，原来你们还喜欢这个调调，要不要我陪你们玩？你可不可以不要讲话？你嘴巴好臭。我叫乐色池，乐色本来就是臭的啊。这还多，忙快点，警察开单子了。来了。要不要我去告诉那个警察，说你还赖在这不肯走啊？没见过像你那么讨厌的，我真不知道你妈是怎么生你的。这不能怪他，他没有错，是我自己硬钻出来的。懒得理你这条疯狗。我一二三四五叉叉你。我 XYD 叉叉你。嘿，有一套。我把他交给你了，不许欺负他。哦，他早就什么都给我了。正经一点嘛。我送你下去。不用啊，你下去我们会哭成一团的。我走了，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叫什么？嗯，没什么。没什么。嗯，真的没有什么吗？什么说？什么说？哇！你干嘛啦？穿那么暴露又不戴胸罩，太便宜那些色鬼了。我每天都这样上班的啊。我做完这个月就不做了嘛，下个月起我去卖化妆品。还要做一个月？辞职也要时间的。好啊。别生气嘛。嗯嗯，好了，我去上班喽。家里你收拾一下，等我回来吃宵夜。拜拜。还有啊，记得换拖鞋，别把地毯弄脏哦。你搞什么呀大哥，在家守寡？你是不是也重色轻友啊？你白痴啊，搬新家不要整理的，谁像你一样孤魂野鬼。我现在是一对二，你想把我一个人累死啊？阿龙呢？哎，69号想你啊，叫你赶快过来帮他止止痒。好，我收拾好就来，不见不散。好了。哎呀，怎么又来催了？我总得换件衣服穿上鞋吧。你要出去了？啊，没有。哎，我跟大班说好，做完这两个礼拜就不做了，你高不高兴？高兴。要不要吃宵夜？我买回来给你吃。好啊。OK， 拜拜。拜拜。怎么样？
了，照样啊。什么？手机怎么样？废话，当然好了。发财啊！哎，大哥，有没有意大利面？有啊。自己呢？啊。哎，好了，哎，干嘛？又没买到。七，老婆，拿个啤酒好不好？马上来。哎，就是。哎，你怪不会走路啊你？哎，对不起啊，不好意思，待会儿我帮你擦干净。哎，你到底会不会走路啊？开了，开了，开了。哎，小心身上得赌场吸引哦。闭上你的乌鸦嘴！开了，开了，开了。哎。其实你最大的成就啊，就找到这么好的一个地方。不过呢，再买个卡拉 OK 就更棒了。我才不买呢，省得你们整天来烦我办事。开牌啊，开牌啊，开牌了。哎，龙哥，哎呀，小嫂，跟我汤来喝吧。跳舞跳得累死了。我真是越看你越顺眼。要不是龙哥手脚快，说不定你已经是我的了。喝汤吧，堵住你的臭嘴。干嘛？又是乱七八牌，全都是你的了。听到没有？你老公嘴巴也不香哦。老子就喜欢玩大的。阿龙，上厕所又不洗手冲马桶了。我们有多少钱去度蜜月啊？六万块。六万块？嗯。你哪来六万？嗯，有四万是勒瑟池借我的，另外两万是向青蛇借的，不过都要还。嗯。那就省着点好了，去常州度蜜月就可以了。哈，我老婆真体贴我。嗯。哎，你别老想着做那件事嘛。啊，有时候我真怀疑你是真喜欢我，嗯，还是喜欢跟我上床。哦，你不知道，做爱做爱越做越爱。嗯，你不怕有孩子啊？哎，有孩子最好了，我儿子一定最聪明了。哼，我们两个的生活还成问题呢。一只草一点露，我还不是糊里糊涂长大了。你真是没常识，要生孩子就得先验血，小心生个白痴出来。你才白痴呢。我是流氓，你是舞女，去验血不必了。你这话什么意思？我是说验血会痛啊。嗯，我去洗澡。阿龙啊，你在我这儿也帮了我不少忙，快结婚了，缺不缺钱用啊？王伯，不用客气了，兄弟们会帮忙的。结了婚呐，少跟那些人在一起。不行，兄弟是一辈子兄弟。啊，对了，阿罗，下个月我加你薪水。王伯，不用急，如果大家合得来的话，在这做一辈子也无所谓。大哥，大哥。哎，阿罗，有点不对呀。安了，王伯。两位大哥喝什么茶？哎，普洱。好，来了不少。哼，石老金，你的脖子没事了，我还以为你挂了呢。你少跟我哈拉了。你一向是混老奸的，干嘛跑到我油麻地拉屎撒尿啊？怎么，我就不能来油麻地啊？你这不是开玩笑吗？再说这年头啊，谁的本事大谁就是地头蛇。行啊，那我明请你老奸在我天门地铺。好啊，欢迎之至，就怕你直得进去横着出来。你根本就是不讲道理嘛，既然大家谈不拢，干嘛坐在一块儿？这哪有你说话的份啊？你老大没教过你规矩啊？你少操回来你！哎呦，走，咱们是没得谈了，没得谈就不要谈嘛。好，
明天起，你走你的阳关道，我过我的独木桥。走。别动啊！否则别怪我无情。不能给我放手！你不要乱来啊！杰叔，我真不知道你怎么混的。你既然都掀了桌子，就该把人给做了，连只蚂蚁都不能放过。你却让这小子架住他，把人给放了。再怎么说，人家也是个主事的人，你叫人家以后还怎么带兄弟呢？这下麻烦惹大了。哎，你搞清楚，要不是阿龙架住他，我们全都没命了。现在是他先不守信用，我们说好了几个人坐下来谈，结果他们来了一海漂，还带着家伙，摆明是要我们好看嘛。你是猪脑袋呀，你那么容易上当。如果你们俩肯用点脑筋，一开始就把场面摆开来，给他个下马威，谁还敢动你们呢？我看你是白混了，你根本就不讲理啊。讲理也好，不讲理也好，总之老爷子把事情交给我管，我自有我的打算。这个年头啊，赚钱最重要了，我不想再打打杀杀的。我跟黑牛谈过了，如果你肯叫阿龙去跟人家打个招呼的话，也许我还可以压得住。你叫阿龙去向他道歉，那我的大哥算什么？那你看着办好了，我走了。Ricky， 阿杰，难怪你的手下那么冲动啊，你自己都是这样。哎呀，是啊， Ricky 要这么做一定有他的道理啊。我出来混这么久，阿杰，退一步海阔天空，我们现在正在跟人家谈尖沙嘴合作的那件事儿啊。现在的人的眼睛里只有钱，不讲义气。杰哥，如果你讲义气的话呢，就为我们站出来跟人家道个歉啊。可不是嘛，你别以为我是为自己，我是为大家好啊。好，你约黑牛出来，我跟他道歉。好，想不到老的不懂事，小的很识相。好，既然这样，以后有什么事不要找我。金哥，金，布罗，打个电话给黑牛，约他出来谈谈。怎么样，瑞克哥，你不是要跟我们合作，好好的捞一票的吗？现在你的手下都不听你使唤，独立门户了。我瑞克说的话一定会兑现的，有钱大家赚嘛。你可别忘了，你跟我都是从湾仔上环一路闯过来的。哼，阿龙，还不跟牛哥道歉？对不起。你不知道我叫黑牛吗？对不起，牛哥。什么？我听不见呢。对不起，牛哥。哎，听到没有？他跟我道歉了。黑牛，我小弟向你敬茶，说道歉。怎么，喝不下去啊？什么？敬杯茶就算了？要是你肯答应吗？那你说你想怎么样？是，你想怎么样呢？哼，上次你用筷子顶住我，今天我也要顶你一下。啊，赏给你的。怎么了，阿龙？喝不下去呀？你根本没诚意吧？操你妈的，里面什么东西啊？辣椒油啊，多喝两口就习惯了。黑牛，哎，黑牛，你的气该消了，以后大家自己人喽。没事吧？妈的！我也一肚子火，可是人家外面那么多人 ，Ricky 又不可能会帮我们，你这样不是更让金叔为难？我这样拼死拼活的，为什么？为义气啊！他们讲义气吧，不要管别人怎么样，我们是我们。
我们是好兄弟，如果你想讨回来的话，我一定陪你去。有什么事啊，我们一起扛。今天算是给你践行，别过两天又回来了。哎，我今天是主客，尊重我一点，说点好听的嘛。我要结婚了，哈哈，可有人要了。哎，老爷子叫我们到肥狗那去收账，收不到就叫他回老家。什么时候去啊？哎呀，看看你们两个，整天不干正经事，没事就泡妞，要不就打打杀杀。满脑子邪门歪道。床前明月光，疑是地上霜。你来接下一句。不会了吧？可是偏偏你的好姐妹啊，就喜欢我们这调调，还要嫁给人家呢。阿龙本来就不喜欢打打杀杀哦。还是你了解我。嗯，你倒好，现在有了老婆，就不要兄弟啦。你胡说什么？哼。兄弟在一起就一定要打打杀杀吗？斯文一点不行啊，听到了没有？操，为什么你们好姐妹就一定要到舞厅上班呢？在幼稚园教书就不能当好姐妹了？狗嘴里吐不出象牙，本性难改。明天是怎么样？吃完再说。这样子，大哥，哎呦，大哥，死了！怎么搞的？我喝醉了。你认识他？你不要他谁呀、啊？大哥，来，王大哥，大哥，送你回去了。原来你在这喝辣椒油吃软饭。好了，大哥，你再胡说八道，小心我要你好看。真是个缩头乌龟。你说什么？阿龙，你干什么？不要去！还等什么？拿家伙干了他！算了，阿石，这王八蛋醉成这样，不要浪费子弹。我们吃我们的。哎，来啊！妈，气氛全给他搞坏了。我不吃了，干什么？你可以躲在女人的怀里，我还在尖沙咀混呢。有什么好看的？没事，吃你们的。阿晨，阿龙，没事啊，回去吧，没事吧，走了吧，张开。你这个缩头乌龟啊，没泡的马子是不是啊？啊，真巧啊！王八蛋，你在跟我说话？我操你妈！我打死你个逼呀！没事啊，你昨天晚上不是跟阿龙去吃宵夜吗？怎么会跟黑牛干上了？别提了，建叔，这件事我一定要想办法讨回来，要不通知 Ricky。 Ricky 个屁呀、啊！我也是大哥，干嘛什么事都去问他？阿龙哪去了？你没事吧？你搞什么鬼啊？昨天晚上到哪去了？我关阿龙的事，他根本不知道阿池跟黑牛打起来了。不要说了，建叔，我以为黑牛已经走了，我根本不知道。他现在什么都不知道，问也是白问。我跟阿珍也是为了你好，少说一句不就没事了？不要再说了。本来就是嘛，整天打打杀杀，迟早要出事的。算了，简叔，我要出院，先帮我结账好不好？交给我好了。
吃，再生我的气。气什么？反正以后你结你的婚，我去混我的，互不相干。不要再说了，我去找兄弟们赌黑牛。阿龙，不要那么冲动，你要先想清楚。我兄弟被人砍了，如果我再不出头的话，我以后怎么混呢？你懂不懂？别让我为你担心好不好？这是我们男人的事，你先回去，我自己会小心。阿龙，你要想清楚，如果你真的要结婚生孩子的话，就不要再干了。说这些干什么？赶快把兄弟们找出来，商量怎么赌黑牛。我要去机场送阿坚了。你未婚夫呢？他说有生意要谈，待会儿我们约好了在机场碰头。真看不出来你是人家的老婆了。连你都看得出来，谁还去算命啊？好，谢谢。真。你走为什么不告诉我呢？我不想再骗你，因为我走了就不会再回来了。但是你说你喜欢我的。两个人在一起光喜欢是不够的，还有很多问题要解决，你长大就会明白了。我一辈子都不会明白。你专心的念书，不要再想我了。开车。我为什么那么做？有时候我觉得你比我成熟，比我又勇敢多了。姐姐，再见。再见。我最舍不得的就是离开你，好好照顾自己。我会的，别为了男人不快乐。你也是。嗯，拜拜。拜拜。你又要出去上班？我打电话回来，你为什么不接？这不是接了吗？喂，麻烦你找吉吉。等一下，找你的。喂，哦，是你啊？什么事？好的，我明天再打给你，拜拜。嗲成那个样子，是不是老相好打来的？你说什么？什么老相好？哼！你去哪？不要你管，我又不是你养的。你是不是想跟我吵架？打电话回来你也不接。他妈的！你打电话回来我就非得接啊！叫我上厕所洗手我就洗手，叫我不混我就不混。
我马子，又不是我妈，给我留点面子好不好？我是男人呢。谁不给你面子了？你以前追我不是这样的，你从不在我面前说粗话。真好笑，我是混的，不说脏话像话吗？现在追上手，你怎么说都行。什么都是我不对，我不应该碍手碍脚的，我不应该要一个像样一点的家，是不是？如果我喜欢玩，我喜欢疯，我何必跟着你呢？多的是凯子在等着我呢。哈哈，终于说出来了啊！你以为你谁啊？排队等着你。如果你喜欢那些老凯子的话，去找他们去。你说什么？我说今晚不陪你了，你自己玩吧。快点带走。好，操，阿龙，那个人是谁？是你什么人？你干嘛？好痛啊！昨晚你上哪去了？是不是跟他去打炮去了？你说什么？我说什么？如果你没跟他上床，他为什么亲你的脸？王八蛋！阿龙，你要去哪？我要去砍那个老王八蛋！阿龙，我跟他没有什么，他是一个好人呐、啊！不要死！王八蛋，下来下来下来、哎哎、你想干什么？他妈的，碰我老婆你、哎、王八蛋，别打了，别打了，你老大的胆子，放开我，放开我，他妈的，碰我老婆，住手，你不要不要不要，你敢碰我老婆？如果你不是晶晶的老公啊，我早叫警察来抓你了。不错，我一直很爱晶晶的，本来我打算娶她回印尼，但是她没答应，为什么？为了你，就是为了你！你不要走，你放开我，放开我！放开我，你放了他，你放开我！不要走，你他妈的不要走，你不要走！走了，哎，放开我！好了，你闹够了吧？怎么样？再闹我报警了！你报警啊！去啊！神经病！笑。阿龙，爱一个人是要付出的，而这种付出会变成束缚。我这辈子只被两个人打过，而偏偏都是我最爱的人。我不知道这次我会伤心多久，也不知道你会不会弥补我这次的伤痕。但愿这次的分手能使我的伤痕不再加深。芝芝。
而言之啊，最好别喜欢任何人。如果你喜欢一个人呢，就满脑子都是他，又怕他被人抢走了，做事情都不能专心，搞不好连饭碗都砸了。我认为啊，最好呢就是速战速决，看到好的就上，上完就闪。哪有那么好的事情？我一看就知道你怕老婆。哎，我在前面路口下。哦，好。16块，走，20块钱，不用等了，谢谢。对不起啊，我下班了，不好意思，要交班。麻烦你，我赶时间。好久不见。6年了，去哪里？罗宾城道20号。你车开多久了？2年多了，这是我自己的车。你呢？在当 sales。 当 sales 也蛮好的。你妈还好吧？我妈妈很好，妹妹也已经交男朋友。真的？嗯。你呢？喂，他又在皮了，我来跟他说。我儿子，宝宝啊，你怎么还不肯睡？要乖嘛。2264，你再不听话，妈妈要打屁股了。请说。你女朋友说她心情很不好，因为今天你没有打电话给她。告诉她我下班打电话给她。2264，乖，你女朋友说她今天晚上爸爸从美国回来给你带玩具哦。哎呀，一定又是青萝卜炖猪肝汤，你问问她会不会做点别的，我喝的都翻胃了。哦，还有啊。妈妈知道了，我知道，带些鲜花跟肠粉给他。哎，你叫他不要再啰嗦了，要不然今天晚上不陪他玩了。